哦吼，哎，帮个忙，结果帮成这样子，哎，搞得我真的不好意思。幸亏人家没让我赔呀，要不然今天就真的好心办坏事了。因为这种杆儿实在是太滑了，一般绳根本拽不住它。它就算系好了，稍微一滴溜，直接就滑上去。钢丝绳、吊带都试过了，都不行。本来上面打了好几个结，以为这样能滴溜起来的，想到这个杆儿看着挺粗的，实际薄的跟铁皮似的，稍微使点劲，竟然扁了。感觉再往上拽的话，这个杆都得断了。最后没办法，只能就这样一根一根的给它挖倒了，拎着用人在前面抬着吧。要是后面那根也是这样放的话，其实也不会出刚才那个问题了。可是要是这么放的话，它就超宽了，前面根本过不去，只能这样给它架到那个顶上面去。上面高一点倒无所谓，边上不能宽了。等到这第3根的时候，也让我想办法这样给它架到那个顶上面去。哎，谁知道这个时候突然开始下雨了，这边人也有点着急，当时就没有把这个绳拴到我挖斗后面的钩上面去，直接让我用斗尺那样勾着给它放到上面。哎，干过这行的兄弟也知道，这挖斗举得太高之后，斗尺勾东西就真的风险太大，所以就出了那么个事儿。本来有4根的，这根被旁边这个养殖的老板给要过去了，跟我们工地领导也打了个招呼，让帮忙下面挖个坑，把这个给他竖到他家的门口。挖坑啊、埋啊，都是我们工地的人在帮忙搞。就我们工地为什么这么热心的帮忙，是因为我们工地上的用电都是从这个老板家里面接的。哦，这个就是装叉的下场。本来要是不多嘴的话，估计我在上面装车舒舒服服的。而且昨天晚上这边竟然没有抽水，填进去的土全部变成淤泥一样的。说真的，从那边开过来之后，开的我是胆战心惊的，实在没办法了，只能一条腿撑着，就这样慢慢的往前走吧。下次在工地上面，还是少说话为妙，要不然的话就是这种下场。搞这个鬼东西，越往前面越难搞。淤泥说让尽量往前面挤，这还怎么挤？根本挤不走了，好吧？现在这个事儿，估计我不把它干完了，不会让我上去的。干了大半天，终于把这个路算是垫到头了。虽然这边是到头了，但是后面嘛又全变成淤泥了。这领导想法是好的，就拿干土垫了，然后从这边重新开挖，下面砌一个挡土墙。现在不要说挡土墙了，挖机都走不了了，不好我们填下去的土还得重新挖上来。哎，这个淤泥也是的，两边都是人家养殖的地方，放都没地方放，竟然让我直接放到这水泥路上面。我放了一会儿，现在他又后悔了。哎，我一个代班的，考虑那么多干嘛？他让我怎么干就怎么干吧。